很多人在买呼吸机的时候啊，就碰到有商家就说了，服务有多好。其实啊，这个咱们中国人啊，对这个服务啊，其实对这种虚拟的东西啊，就不是特别的在意。对这种服务啊什么的，其实有些商家就会说，这什么1对1啊这些东西的啊。其实我们做了10年的时间，我是怎么看待这个服务呢？我就说一件事情，最近发生的事情。我们有用户啊，发现这个机器的这个加热底板是不热的，买了大概1个多月啊，就发现这个机器这个加热底板不热。我跟用户也说了，我说你加热机器开机以后啊，你摸一摸这个地方热不热，如果不热，你赶紧给我发过来。他发过来了，我发给厂家了，厂家也修好了，然后我再发给他。这其实什么是服务呢？服务首先是能找到人，解决了事情就可以了，还有就是把事情能说清楚，这就叫做好的服务啊。其实我们也碰到过很多用户买了别人呼吸机的，跟我们说，就是一个是找不到人了，就是你发消息他不回，还有一种情况就是说是，回复消息呢，敷衍你了，说也说不清楚，啊，其实我们毕竟卖呼吸机卖了这么多年了，说实话，总体来说，呼吸机的故障率不是特别的高，至少我们卖的呼吸机故障率不高，不管是费雪派克也好，还是赛呼康也好，故障率不多。但是有了故障，我经常讲，就是如果你发现呼吸机不正常了，你要马上告诉我啊，你及时的告诉我，然后我就能帮大家解决问题。就是说，办法总比问题多。就像这个用户说的一样的，湿化器不加热，底板是冷的。刚才我测了一下啊，已经修好了，底板就是热的，解决了呀。有问题不要紧，解决就好了呀，是吧？这是我们一贯的一个态度啊。当然了，现在就是很多用户买呼吸机的时候啊，他只看价格但是你要看这个商家到底能不能解决了问题。后续，这是机器的硬件问题，还有些问题是服务性的问题、经验性的问题。比如说，前段时间有用户买了我们一个面罩。先是说声音大，然后呢，我就告诉他，我说你面罩啊，你不要给装反了。还有就是你面罩的接口跟大管路的接口，大管路里面有没有其他面罩的配件？这些都是我们通过微信啊、视频啊就可以解决的。因为你买了呼吸机啊，你作为一个新手，作为一个纯外行，你是不可能都知道的呀。你肯定会遇到问题，是吧？遇到问题，这个就要问商家了，商家给你解释，这就叫做服务呀。那什么叫服务好？就是我说的，找得到人，说得清楚，解决了问题，3样，这就叫做服务啊。有些是比较虚的。说实话，这个东西，现在电商平台上我看就是图片也做得很好，话都说的，反正吹牛吹的都比较好。那其实我们做了10年了，我们也时不时的会处理用户机器的故障的问题。这个故障的问题就解决就好了嘛，是吧？只要你提出来故障，提出来问题，是机器的解决机器的问题，是参数的解决参数的问题，是人的问题，我会给你很好的建议啊，是吧？这就是服务的问题啊。最近天气也冷了，也跟大家也说一下天气冷了，呼吸机的一些注意事项啊。第一个啊，你检查湿化器加热不加热，坏了没有啊？另外就是注意湿化器的档位不要调得太高，调得太高，如果没有加温管路，就会产生冷凝水。
如果有加温管路，你现在就可以该换上加温管路了，因为最近这个气候变得比较反常啊，一下子从那么热就变成这么冷。很多时候啊，就是这个，大家还没来得及更换这个加温管路，你可以直接更换加温管路了，啊，这样的话呢，舒适度会更好。大多数品牌都有加温管路，不管是国产还是进口的，该换就换上，是吧？如果说你没有加温管路，要避免这个湿化气产生冷凝水呢，你把湿度调得低一点，也是一个很好的办法。今天就跟大家交流到这个地方。最近因为接连有用户反馈这个，赛沪康的机器加热底板不热的问题啊，那解决就好了呀。这个找厂家解决就没问题了呀。记住，有问题就要问你的商家，让商家去解决，因为你的购买机器的费用里面啊，这个价格里面几千块钱、几万块钱、上万块钱，这个钱里面是包含有服务的费用的。一定要记住，有问题找商家。点赞、关注加收藏，多多转发出去，谢谢。